那我夏天呢，这一次的积分战呢又是百合天空哦，它的这个120难度35级别呢都没有什么太大的这个麻烦，那只是说王的攻击是蛮痛的，那这次王也是之前出现过，那这次我就没有不追求那个无 break 啦，那我的这个图三的百合呢，如果说吃了一次四妹加上一次六妹齁，那这样子刚好是可以把王秒掉，那就其实你只要快一点回合数的话，没有 break 就没有 break 吧齁，我们打轻松一点哦，那如果说你想追求无 break 的话，难度可能要调低一点点齁，因为我发现说这个敌人一下齁就可以让我破盾，那这样子我的 RE 还来不及开那个无敌盾哦，好，那但是没关系哦，我们就这样轻松打一下齁，就是这个快速过关就好了，好， OD 也不打了，主要就是四妹跟六妹开一次就好了，哎呦哦，撑住了齁，好，然后尽量让这个林荫下在那个前面嘛，好，然后这边的话没什么事情，我们就继续打吧。是可以让这个百合装备一个那个爆伤增加的齁，但是因为我自己打过，所以我觉得我的伤害是够的。好，然后这一回合的话呢，我们要上 buff 齁，上 buff 的话呢就这样子，好，然后上一个心眼齁。心眼的加成还是蛮强的，因为正好这个百合嘛，火有对到它的弱点哦，所以我们可以上一个心眼哦。好，那这边的话呢，我们来让这个ROE 哦，用一个增加防御力挑衅的功能试试看哦。那这里的话呢，我们看一下、哦、回复它的 DP 不知道撑不撑得住哦。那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就上两次哈、哦，上两次无中生有。那这游戏的这个 buff 加成蛮强的，所以这个的话它是可以提升防御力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齁。好，撑住了齁，撑住了 ,OK 齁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来看看齁，哦，撑住是撑住，但是下一下怎么办呢？我觉得可以开打了齁。这样说不定可以拼无 break 哦，那看来这一次运气不错哦。好，大灾难，然后呢无中生有。OK, 就这个样子。这样就好齁，这样就好，我们五回合解决。哦，哎呀，这个运气怎么那么差？差一点点，这个运气太差了吧？哇，糟糕哦！哇，那怎么办？奥义，天使之翼，好尴尬哦！哎呦，只差一点点哈。哦，那可能我的装备再稍微调整一下就可以了。好，多了一回合。好啊这样子还是有无 break 哎。好，465512哈 ，OK。好，120-35，所以运气不错。好，那可是因为我的 ROE 比较强一点点，所以说刚刚好没有破盾哦。因为我之前我在试的时候，基本上就是一下一破盾，所以我就懒得挑战。没有想到这次录影的时候呢，这么顺利哦。好，那就来看一下说我的这个角色哦。那 ROE 的部分呢，这一个是图一的哈，图一的，看一下哦。对，好，没有错哈，图一的。然后这个是饰品的部分。然后他装备最贵的齁，毅力大半，然后都是这个耐久晶片。好，那这一个是 S 阶级的领印下，再来四妹六妹各开一次齁，还有这个慧慧。好，大概是这个样子哦。OK, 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再来挑战这一个意识层齁，意识层只剩下差不多一天的时间咯。意识层的话呢，这一次怎么讲呢，齁，第三章还是不困难哦，而且这个 boss 啊很多都是放 debuff 不攻击，所以说如果说运气好的话呢，甚至 boss 都不会攻击哦。那我们第一队呢就是累积 OD, 然后先破第一条护盾好了，然后第二队的话呢，其实我觉得破坏率我还是喜欢用忍者，不过呢我们就用一下白虎试试看好了。好，那我们就这样子吧。好，那这次 boss 的话应该是不强了，那我自己也忘记怎么打了，那我们就打得比较轻松一点吧。好，然后呢我们让天使，哇，好久没有上天使哦。好，这个是全弱点齁，全弱点。那我们这边的话，我们就是慢慢玩齁，慢慢玩这样子。OK, 好，我们就普攻吧。第一队我们就破盾就好，然后呢这个 OD 都不要用哦。哦，这个全弱点真的是超舒服的。哇，才刚说他怎么就不放 debuff 了齁。好，那但是没关系了齁。
虽然说你可以赌他就是就是那个什么不攻击哈，那不过呢哈，反正我们有 RE， 我们就随便玩吧。因为这个又不是积分战哈，大家盾破光光也不会怎么样。啊，没事没事哈，没事没事。我们这个先叠两次哈，两次就结束了，然后你也绝对先占两次。好，我们第二队叠破坏力哈。无敌盾还有一次哈，还有一次。那既然你已经叠完这个洞察力的话，你就要去后面休息了。然后呢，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叠一个蓄力哈。那这里的话都没有什么事情了哈。哇、哦，他竟然都攻击耶！好，没关系哈，那就我们继续补攻哦。因为没有护盾了，我们只好把 RE 躲到后面去了。对哈，不攻击了。好，这样子，好赞哦。然后要记住说他用这一招的时候呢，不要打到我们的这个主输出手、哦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再叠一次哈，再叠一次这一个绝对现象。OK， 好。再来就是累积天使哈，累积到这个15点哈，开个大应该就够了吧。我们用一次脆弱，你看，哦，他真的是非常的，非常的佛心啊哈，又上 buff， 然后呢又会使用这个怎么讲大招，就是那个 debuff 的招式。那这个招式的话也只打一个人哈，所以说真的是不痛哦。哇，想不到他都一直攻击哈，但是没关系哈，我们天使之翼开下去，然后呢我们上一个脆弱哈，然后呢我们再来这样子哈，天使光线好，这样就应该差不多了。刚刚好破盾哈，刚刚好破盾。好，再来的话呢，反正我们 RE 的这个护盾还在嘛，所以说我们可以齁累积一下这一个 OD 哦。我们的月歌就是在这个地方用的。好，他又不攻击了。那这样子我的护盾还在、好，那但是要注意说他的这个注意在不在哦。好，那看来的话我们就继续普攻吧。好，反正这个护盾还在。差不多下一回合要换人了哦，玩够了，玩够了。好，虽然说无敌护盾还有一次哈，其实还可以再打一次，但是我觉得，下一队上来的话也差不多了。好，最后一回合哈，好，差不多可以切了。好，接下来的话我们要玩这一个白虎队哦。那这个白虎队的话就轻松很多齁、哦。只是这白虎的这一个破坏哦，这个齁、哦、大招要14点，真的是还蛮多的。好，慢慢累积吧，我的白虎是这个图灵而已，所以 SP 累积比较慢哦。好，这边破盾就破盾了，没有关系齁、哦。本来他都是打单体的，谁破盾谁就躲到后面去。哦 ，OK， 那你就到后面去吧。然后，好，你也过来。好，这样应该是进 OD 了。哎呀，糟糕！哦，恢复 DP 了。好，那没关系，我们就顺便叠一下这一个 buff 哦，梦寐以求的幻想哈、哦，反正这些都是要叠的。然后，这他的话呢，有防御力下降。又有脆弱齁，所以说非常的万能哦。好，那我们就这个样子吧。然后 OD3 给他开下去哦。如果是忍者的话呢，你叠两次心意活性打下去的话，应该破坏力至少有，应该有500以上吧。
好，我们看一下哈，嗯，这样子差不多，哈，无中生有哈，然后呢再打一次脆弱，然后呢再来一次四妹的这个 buff。好，那如果说他恢复 DP 的话呢，那破盾的工作就交给我们的这一个慧慧吧。好，然后我们还可以再打哦，降低他的防御力哈、哦。慧慧应该可以破盾哈、哦，所以说我们的这一个白骨哈、哦、可以打破坏率了。好，就这个样子哦。慧慧吃了两次的这个火 buff， 应该是可以帮忙破盾的，而且对方有两个脆弱哎，哎，刚好破盾哦。哦，白虎这招341耶，哎，不错呢哈、哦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再打一次，这样999了。然后再用这一个哈、哦，火慧慧的这一个是降火防哈、哦。然后再来的话呢，最后一下，好，大灾难输出了。那这样子还差一个防御力下降哈、哦。不过呢，我们两次火伤害下降，我觉得就够了。好，就这个样子吧哈、哦，这样子还蛮漂亮的哦。真的看一下白虎哈，999，然后这个是降火防，降第二次火防。哎呀，碎啦，好、哦，结束了。OK， 好，那以上就是哎这一次录的比较晚一点哈，因为最近都在打那个暗黑四哦。好，那谢谢大家观看哦，那我是阿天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